大家晚上好，哎呀，今天刮胡子了，所以我把我的头像稍微调的大一点儿，这样不至于让大家看的时候，哎，我把这个声音往这边搁一点，对，这样不至于让大家看的时候满脸胡子啊。今天呢，刮胡子了，所以头可以稍微调的大一点。哎呀，希望大家都吃晚饭了。好，怎么着？希望大家不要再大了，够大的了，大脑袋。今天咱们第28节国学课了啊！我已经2周还是3周没跟大家讲这个课了，挺对不起大家的。今天咱们继续啊，第28节国学课，继续了解中国的文字啊。有好消息是，好像据说甲骨文国家要开始花大力气去推广了。如果真的国家要花大力气推广，这对于可能全中国人民来讲都是一件幸事啊。今天呢，咱们讲8个字有点多，但是这8个字呢，有4个很简单，有4个稍微复杂一点点啊。因为咱们要把这100个字讲完，如果按我以前的速度，我估计明年都讲不完。所以今年我就讲得快一点啊，尽可能把这些字早一点讲完。以后呢，讲完了以后，咱们可以再回头重新细的复习一遍，再讲一遍。看这8个字，上面4个字“企业公司”，底下4个字“夷戎蛮狄”。那为什么写一个东夷、西戎、南蛮、北狄？哎，咱们都很清楚，大家都很习惯这么叫了。哎，东夷、西戎、南蛮、北狄，你为什么？那这前面4个字呢？这个主要不是象形了，这里面有字义在里面，每一个字都有特别深刻的含义在里面。它有的表面象形，但其后全引申了。那底下4个字呢，就比较突出了，直接就是跟样态比较鲜明。看一下这个字，我们先看看前面几个字。第一个"企”，甲骨文的"企”，看看这个"企”，一个人站着，这是标准的人。垫着脚尖儿站在什么？站在树搭的一个架子上，一个人垫着脚尖儿搭在树的搭的架子上，向远处眺望，脑袋往上扬着，向远处眺望。哎，这个"起"字儿，我相信大家都记住了，大家都不会忘了这个"起"字儿，因为是一个人，底下是一个架子，站在垫着脚尖儿站在架子上，向远处望。相信这个"起"字写了以后，大家就不会去忘记了"起"。那我们组词儿，大家都知道"企盼"，那就是站着，使劲伸着脑袋去看远处的东西，"企盼"、"企图"，哎，使劲垫着，希望达到一个什么东西，"祈求"啊，使劲的去让自己向一个什么东西去哀求啊，因为你是向远看那个状态嘛，对吧？企望啊，远远的站着去张望。那像"企"这个字儿一样，你看，跟这个字儿很像。每天那么站着，垫着脚尖向远处望的这个鸟，中国人管这个鸟叫什么？企鹅。你看"企鹅"这个"企"多形象啊，对吧？冰山上站着一大堆，站在那儿向远处眺望的这企鹅。"企"这个字儿挺简单的啊，容易简单，容易记。下一个这个字儿念"业"，这个字儿稍微复杂了一点。对吧？一个横，上面一个撇，看底下一个像两个对着的，又不是摇变，有点像摇变的花儿，对吧？底下是一个六花，上面是一个这样子的，这个字稍微难。这是个什么？这确实是画的一个花儿。这个画的花儿，这个花儿画在哪儿？为什么放在叶子？它专门画在这种挂钟、挂鼓、挂大型乐器木头的架子上。古代人呢，他们都知道这种花儿呢，画这种东西象征了它一定有什么力量，有什么魔力。它魔力是什么？表示这个架子啊，这个挂钟的这个杆子能够承担特别重的压力，而且可以把钟的声音传播得更广泛。听明白了吗？也就是当他希望这件事儿能够发展得越来越好、越来越棒、传播得越多的时候。这个时候就叫业，业啊。那我们看一下工业，哎，不是工
领域，做工的领域，而是工业一大块，农业生产产业，对吧？做植物植上业，就业到哪个里面去？毕业完成了某一大块事，开创某一个大块事，所以这个叫业。对，那么这两个企业和业，这俩加一块不一样了。企业，你看现在写着企业和公司这两个字，最早呢都是出于管子，就是管子里面啊，管仲跟齐桓公问道的这本书这么厚。企业公司两字都出自于哪儿？这里面商业上的，那个时候叫企业，今天也叫企业。所以做企业，看看这俩字，有人说我是做企业的，我是做公司的。今天在座听课的，如果有是干企业做公司的，你看看这四个字的字形跟字义，你再看看自己做的企业做的公司是不是包含了这里面的字形跟字义。小买卖小生意跟做企业有区别吗？有区别啊，有区别。有什么区别？具备高境界，站在那向远处看大格局，哎，使劲站在那向远处看，一定不是小的近处的人。然后建立的能够承担重大社会责任感，传播社会影响这个事儿，才叫企业。所以当有人要做企业的时候，你发现从管子里就能看出来，企业可是跟钱没关系的，企业是要做一件很重要很大的事儿。这个事儿呢，要能承担重要的社会责任感，造成很大的社会影响，有大格局的人才能把这个事儿做起来，这叫做企业。企业家，你就得想想做企业家需要水平高不高，是一个做小生意的还是个做大企业的，对吧？生意人还是企业家，这你就得好好去想想了。你就得考虑自己做企业的时候格局跟境界是怎么样的，是不是准备了承担的重要的社会责任感和良好的社会影响力。如果你连这个都没有，那你就不能提自己是做企业的啊。有时间给你们讲资本这俩字啊，你只能说自己做买卖做个小生意，对呀，但是你绝不能说我是做企业的，这没办法，因为做企业这俩字儿，它就是这么一个字儿。你看有同学在底下写了，企盼把一个行业做广做大，对，那你想想这事儿，你得有多大的责任感，你才能干成把这个行业、这个领域、这个事业给做起来，这得是多努力的一件事儿。所以当以后有人说你是企业家的时候，这一定是一个特别重要的褒义词。我是个企业家，拍着胸脯说我是个企业家，这个真不是一般人就敢说我是个企业家的，你得真的奔这个方向努力。你说那我现在还达不到怎么办？就奔着这俩字有的方向去努力往前走啊！还是老话，穷则独善其身，达则兼济天下。我的公司小，还是小生意小买卖，怎么办？我做不了大企业，我就先独善其身，等我做上规模建起来了，变成有企业了，我就得满足能够让社会能够具备社会责任感。这俩意义不一样啊，一定要记住，企业公司不一样。做小买卖的很棒啊，很好啊，独善其身挺好的呀，没有问题啊，挺好的，没有问题，好吧啊。公司不管是大生意小买卖，内部的规则，对外的大了，买卖做大了可以叫企业，但是对内甭管你是做小买卖小生意还是做大企业，它都叫公司。对啊，公司这个词也是来自于管子。对，那这公司这俩字怎么讲？那这个东西用到现在，公看这字，甲骨文，八口为公，什么分口。什么叫分口？就是在这儿用嘴安排，把一个事情合理平均的分开，分开，把一个物品平均分开给大家，有主事的人、管的人、说的人，把一个事情分开给所有人大家。现在人的公底下有一个私字，人家说哎，跟私对应的就是公，但是甲骨文你看这公字实际上是这么写的，八口为公啊，把用嘴把一个事情平均分开。
所以把物品均匀的分开给大家。所以公这个字，公正，不光能分还要摆的正，不光能分还要分的平均，叫公平，不光能分还要开放的分，就叫公开，不光能分，分完了要给大家看，就叫公示。公家呢不是自己的，是所有人都在里面有自己利益和环境的家，才叫公家。公事呢是所有人都能参与都能一起决策的事儿，才叫公事。所以讲了这个字呢，可能如果以后是做公家的，你是哪的人，我是公家的人，那你就得想想你是不是真是公家的人。你做事的时候就得踏实想，你是不是真能达成了公才是家的人。如果你本来是一个公家的人，结果自己把自己变成了一个大老爷，那就可能出问题了。对呀、啊，所以这个公，哎，一定这个字，看看公这个字，这个字容易记吧？太容易记了，八口为公。家呢？家，一个人还有个嘴，公有个嘴，家有个嘴，这边拿这个权杖，对呀、啊，拿这个权杖站在这儿叫发号施令。但是他为什么要拿个权杖？这个东西是领悟自然规律的，根据自然规律、自然法则，执掌权力。主管民众的人就叫司。这为什么说我画一个男人在后面？这翟老师为什么画一个男人在后面？那我大家有没有知道，如果把这个司字倒过来写，这字就是女人了。那我把这个司字倒过来写，这个字今天这个字念什么？念后，王后，皇后的后。听明白了吗？也就是这样子的发展发号施令的男人，对外的为司，那对内发号施令，拿一个权杖对内管理内部的事的就叫后。所以大家知道过去管理家里的事，那些妃嫔们都归后管、啊、这家里也有主事的，家有千口主事一人，也有主事的，对。所以司是这个，后是这个。那么最后呢，司令就变成在战场上发布命令的一个执掌权杖的人。司机呢掌控这个机，对吧，这个、驾驶甭管是汽车还是飞机，驾驶这个机器能够命令他掌握权力的人。司臣呢掌握早晨什么时候来攻击，过去司臣就是攻击，咕咕咕他一叫太阳就出来了，所以掌握早晨什么时候来的就叫司臣。司法呢掌握法律的就叫司法。那掌握炉子的呢就叫司炉，掌握杂物的，对吧，吃饭杂物的就叫司务长。所以司可是有权力的，可是能独裁的，没错。所以呢这个就叫办公司。你看办一个公司这个东西怎么样，公司由执掌权力的人，核心的人，按照公平的原则，则权力都要公平，担责任，担权力，担利益，干嘛，带领大家做事情，这就叫公司。所以甭管你是小生意还是大企业，都是公司。也就是对内的原则既要有独裁又要有公平。在管理体系，华为谁啊，任老爷子一个人说错了，所以任老爷子老发那个信，管理上独裁，分配上呢公平，股权都是大家的。我们惊异的发现，其实谁在做一个大公司呢？社会主义，按劳分配，多劳多得，对吧？然后有人主管，叫独裁体制，但是目的是什么？按劳分配，多劳多得。所以开个玩笑，我们可以把现在的中国啊，上次就可以当做一个大公司，对。所以在你的企业里，你说我们六个合伙人，谁说了都算，谁说了都不算。那这个公司能不能做好？做不好，因为这里面就没有公了啊，不，没有私了，就没有人说话算数了。所以呢，为什么有人说这个在权力均衡的合伙人企业做不好？那你说我做得好，公司最后有的利益都是老板一个人的，好处都是老板一个人的，做得好吗？做不好，利益得跟大家共同怎么样分派，责权利共同分派，负担责任多了就得给的多。所以在内部管理的过程中，你只要把握公司原则，
在做生意大的过程中，对外掌握企业原则，那就 OK 了，对吧？所以做老板的是不是想好了按劳分配多劳多得？想没想好？还是挣钱都往自己兜里揣？公平的机制是公司成长的重要保证。当然，老板一个人发号施令有作用，也是公司正要发展的重要保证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老板只要有水平，他就能高效运行。有人告诉我老板错了呢？老板错了，他就高效的错，对了，高效的对，但是他永远能高效。所以老板水平高，他保证对的比错的多，他就发展的好了。对呀，但是一旦这个公司不独裁， N 多势力说话都算，又都不算的时候，那就不好说了。但是老板要建立一个责权力能公正分平的一个机制很重要啊，否则的话呢也发展不了，阴阳之间要平衡，听明白了？所以讲完了企业，讲完了公司，好好琢磨琢磨，就这四个字往下引申，你突然发现现在很多上课给你们讲那些管理学呀，讲这个企业经营啊等等，你震惊的发现其实这俩词儿都有，这俩词儿里全写清楚了，这俩词儿里全有。然后你再看这东西，这可是2500年前中国人在书里面就有的词儿，甲骨文出的字，这词组2500年前中国人可就写在这儿了，而且都是用在做生意里的。对呀，你知道今天，所以呢我们说我们的老祖宗的文字做的伟大还是不伟大，里面蕴含的含义厉害不厉害？要不然他怎么就这个组合搭配呢？他怎么不是企工啊？他怎么不是业司呢？怎么是个企业，是个公司？就跟我说，为什么是教和育？为什么是学和习？为什么是朋和友？为什么是鸡和病？就咱们那时候讲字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你发现当这些甲骨文组成了词组，伟大的中国智慧在里面，哇，显露无疑，太清纯了。这里面这些事业的，哎呀，这个中国的真是把这些甲骨文的意思然后搭成词组，更重要的是把这些事情的运行规律放在这个词组里面。所以我讲完了公司，讲完企业，你就理解为什么像陶朱公像白圭把生意做得像天一样大，最后怎么样散尽家财，然后干嘛辅助周围的社会，叫什么社会责任感，对吧？这你在历史书上都读过。我们说他企业做这么大，他就继续归自己呗。他到最后中国的一直到我们什么到容易人，再往前什么张之洞，对吧？真正很多人只要做成的啊，不像红顶商人这种人，真正把生意做大做一辈子，到最后都是给周围的人带来无数的回报，兼济天下。为啥？因为到了企业这个份上一定要，到了公司份上也得是大家都能够荣耀，不然的话怎么做呀？对，所以这个就是 OK 的，好吧？然后再往下看中国，中国当时在5000年前我们的文化创造甲骨文的时候，认为华夏是基于天地中央的，这是华夏，记住了吗？那周边呢是有很多小国家，所以管周边这些国家就创造了很多字，这就是简单了。今天这四个字我讲完了，大家也记得住，因为这四个字是好玩的，大家不是说想笑吗？这四个字今天都认识，而且今天这字跟甲骨文还特别像，夷、戎、蛮、狄还特别像。我们看这四个字甲骨文是怎么写的，东夷，在华夏的东边，上北下南左西右东，东边往大海去的方向，黄河下游，不是中游，下游，对吧？山东、河南，这叫什么后李文化，距今8300年前，那根据出土那个时候就被称为夷。8300年前叫什么？叫背发纹身，有不火食者矣，是当年的记载。背发，披着头发不剪头发，不把头发竖起来，纹身，身上都纹着花纹。不火食，吃生的，有很多人吃生的东西，生食，善于射箭，华夏称之为夷。你看这夷字是不是就是一个箭，是不是一个人站着身上背了一个箭？对呀，
也就是站着身上背了弓箭的这种的，哎，这种人都叫什么？叫夷。那么后来呢，被华夏征服了，被中原征服了，成为华夏一部分。所以东夷是最早被华夏征服的。东边，我们到春秋时候发现东边全是华夏的一部分了，也就是它是8300年前最早的。那么这里面出没出过特别有名的？有啊，有一个射箭的厉害叫后羿，这是夏朝第六代君主。咱们都知道这个人叫后羿，传说他射过太阳，对吧？这是他就是东夷的人，开化了，融入了，对。所以最后东夷是最早被征服的。今天呢，其实当年夷的来源，比如山东人自己都说，哎呀，我就是中原，我就是这个中国文明的开端。其实8300年前大部分山东都是夷，只是它被规划的最早。但是这个夷字儿，相信大家都忘不了，我都不用画，一个人背个弓箭，跟现在咱们简体的夷字儿，你看有多像吧，超级像啊，超级像，甲骨文就这么写的。那第二个呢，是8000年前，这是在距今天西戎、青海、甘肃、宁夏以及陕西的西北部，开始有8个国家，后来都增加到12国家，叫什么？背发衣皮有不利时者矣。背发衣皮，披着头发，春秋说，然后什么？穿着皮做的衣服，皮毛做的衣服，不利时者，不吃五谷杂粮，净吃肉，不吃五谷杂粮。为什么？特别是西边到西北这边冷啊，今天我们也知道青海、甘肃、宁夏，对吧，吃牛羊肉冷啊，对吧？所以那个时候不吃五谷杂粮。然后呢，华夏称其为西戎十二国，善使一种叫戈，大木棍子上面绑一个金属做的头，或者绑一个石头，开始是石头，坚硬的石头，后来是金属做的头。看这个戎这个字，甲骨文就知道了，拿着一个这样子的简体字，今天也很像，简体也很像，叫戈，听明白了吗？另一个手拿着一个像盾一样的东西，一手持戈，一手持盾啊，这样子的啊。当然这个做的很简单，盾就是一个木头交叉挡着的，那边是戈，擅长持戈陆战。但是春秋的时候，秦灭西戎十二国，这历史上有。春秋就是那时候秦刚刚在周后期被封为国，原来秦是个部落，就把什么，把西戎十二国全给灭了，灭了，对。所以那个时候呢，灭了西戎十二国，成为华夏的一部分了。所以西戎大家知道啊，这是老老东夷西戎，东边那时候的未开化的善使弓箭，西边的善使戈，对。戈那时候为什么呢？因为拿一个木头绑个石头，或者拿一个木头绑个铁猴，容易做，对，那个时候方便啊，一缠就能作为一个武器，长把的武器啊。然后南蛮，这是我们经常说的，你看这字画的，这画的是不是老奇怪了？时间也近了，它在距今7000年前啊，7000年前，什么？今天湖南、湖北、江西、云南、贵州、四川一带，这叫什么？雕题交趾，有不火食者矣。雕题交趾什么？脸上全画着花纹。你看这个蛮字，看见没有啊？这个蛮字画在脸上的花，这是要多花有多花，对，这是画在脸上的花，底下拿了个蛇，对，拿了个动物啊，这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脸上画着花，画着花，对吧？这画的很花。交趾，赤着脚，两个大脚趾头分开很厉害，知道吧？赤着脚，光着脚，两个大脚趾头分开很厉害。不火食者矣，也吃生的，不做熟的啊。有这样的时候，有不吃熟东西的时候，常什么吃什么？吃蛇鼠虫蚁，吃这些东西为食。到现在我们知道云南还吃竹鼠，好大的大老鼠还吃，并且蛇鼠虫蚁还是武器啊，来弄了，扔一堆蛇过去，扔一堆老鼠过去，武器。春秋时候被楚国吞并，史称大起群蛮，对，被楚国吞并了，就这些蛮啊，跟楚国打仗，成为华夏文明一部分，南蛮，对。所以现在看这个蛮字啊，
今天跟我们这个蛮字底下为什么有一个虫子，大家理解了吧？上面是脸上画的那个花纹，就是脸上全刺着青，全画着花纹。估计现在是不是云南、贵州还有脸上刺青画花纹的？估计有可能还有。对，然后底下经常做虫子，对，孟获就是，确实，孟获就是啊，孟获就是。所以呢，这个就是蛮这个字，大家一看，哎，肯定能记住。蛮字原来就这么写啊。中国文字可好玩了，看完了以后简单，这小学生要学完了就记住了。对啊，古曼童降头术。北狄，你看这狄字也很像，跟甲骨文也很像。北边，这是迄今中国一直到今天也没干掉的，打着火马牵着狗的这波人，距今7000年前，这是最晚的，在历史上7000年前四个，对，所以得知道顺序了。东夷是最早规划华夏的，然后西戎是第二波，南蛮竟然都比北狄先。我们现在看到了南蛮，一直到广东到广西都已经被收拢了，但是为什么北狄？咱也知道北狄没有收拢。7000年前，今天河北、内蒙、东北一带，什么衣羽毛穴居，明白了吗？穿羽毛做的衣服，在洞穴里居住。有不食不立食者矣，不吃五谷杂粮，吃牛羊肉。今天也一样啊，今天很多蒙古这边北边还是吃牛羊肉，对吧？穿着羽毛做的、皮毛做的衣服，在洞穴里居住，多打猎为生。因为什么？为什么能穿羽毛、皮毛做的衣服？都是动物啊，牵着狗，打着火把。你看今天也是一样，这狗在这边，这过去这个狗字画的可像了。有脑袋有腿有尾巴，立着的狗啊，打着火把。那春秋的时候，北狄最厉害的叫什么？叫匈奴啊。俄罗斯是不是？日本是东夷，知道吧？东夷，日本可不是，日本是东夷，是中国东边啊。日本不是，日本是东夷。对，日本写了啊，他同学们写了是东夷，没错啊，东夷很厉害啊。所以那个时候这些国家大家听过丁零、东湖、铁勒、树勒，什么什么，是不是树勒吧，树勒、契丹、什么鲜卑，这个相信大家都听过这些名字，对吧？这里面到今天为止啊，契丹到今天为止，对，后金啊，后金就是北狄的一部分啊，到今天为止就是后金就是满清，只有部分融入了华夏民族。为什么？外蒙古、中亚五国都独立着呢，只有一部分融入了华夏民族。对，所以这个北狄到今天啊，这个没有全部被融入文化，他们老是一分，哎，一分一部分就迁进来了，一部分还在外面。对，到今天也是一样。所以呢，中国乔峰，没错，乔峰帮主就是北狄，老厉害了。我们今天也怕俄罗斯人呢，不是乔峰。大家想想，今天俄罗斯人害不害怕？今天的俄罗斯人也老猛了，对吧？俄航的飞机，对吧？俄罗斯人跟熊打架，对。所以北狄这种这个天天跟野生动物打架，弄的衣服，今天也厉害。东北人也打架，对，内蒙人也打架。我跟你说，你们老知道东北人，你们根本不知道内蒙人打架只比东北更凶，一点不比东北差。对，你想想这个拿狗带着火把的这帮人，不带武器都可以跟人干架的，绝对战斗的民族啊。那中国文明把这个东南西北就说出来了，那简单的很啊，跟大家看一下这四个字，你看，夷、戎、蛮、狄，哎，这个就全忘不了了，全忘不了了，对吧？啊，好，就记住了。啊，我是谁？我是北狄，我是北狄的后代。对呀，我是鲜卑的，所以呢，就这字儿，我们当年在北方就是这个字儿。对，后来呢，打中原打过了啊，打过中原人了，所以最后就迁往南迁，一直迁到洛阳，
建立啊，当然南北朝的北朝，对，鲜卑拓跋氏啊，今天大家见过的复姓欧阳拓跋啊，什么什么这慕容啊，你看那个天龙八部等等，都是鲜卑的东方，就鲜卑族大量都是复姓，都是俩字儿俩字儿俩字儿，所以鲜卑族的名字今天很多人听起来，如果留到现在都好听。当然我早被规划了啊，我这个鲜卑这个北狄，只要所有北狄只要一往南迁，只要一往南迁，甭管打赢打输华夏民族，只要迁到南迁进来就被融化了，五胡乱华的五胡也被融化了，对，中华夏文明一下就包容进去，最后就变成了这个了啊，就变成了这个了，慕容复。好，那讲这个明白了，这甲骨文呢，有的文字是直接表达含义的，现在就知道了，对吧？啊，东夷、西戎啊、南蛮、北狄，这直接表示的。有的呢，表示了事物的运行规律，比如说企业、公司啊。那了解了这些事情的运行规律，那了解了这里面的运行规律，道法自然里面是，你就可以把公司做好，也可以把企业做好啊，这个是很正常的。对，过去中原的根是河南，河南确实是中原的根，这个没有办法。所以呢，有人说河南，我说真的老的当地的河南人可以稍微骄傲一下，那是华夏的根基。我那时候打架是那个年代的人都打架，北京，如果你是北京人跟我差不多，那时候就知道北京那时候打架的时候，空军的大院空司打架是院里面最厉害的，都有名啊，真的没有办法，在那个年代确实是。然后呢，有点时间跟大家讲四个人，讲五个人，这因为同学问我今天文字就讲这么多，咱们每次星期都是半个小时课啊，文字就讲这么多，跟大家讲五个人，讲十分钟，因为有同学问我，哎，第一个呢，就是有同学问我说，翟老师，就是看了这个，那我能不能不拼命学习，不拼命努力，就能把公司跟企业做好？然后特别幸福的，我有一个同学回答的问题，我特别高兴，我就把那答案拿出来，这我老说的，就跟大家说一遍，就有人问说，翟老师，我能不能不拼过拼命努力学习，然后拼过拼命努力的实践，就能把企业和公司做好？然后有一个同学在底下回答说，你能不能不经过学习和不经过努力就能把高考考好？如果你不学习不努力就能把高考考好，那你不学习不努力你就能把企业做好？对啊，我们都知道得拼命努力学习，努力复习，努力考试，我们才能够把高考考好，考到最棒的学校。所以呢，正常人啊，我们讲正常人，不讲特别好命的等等，所以我们不学习不努力不复习是根本不可能把企业做好的。过程决定结果，过程决定结果，现在理解了吧？把过程都做对了，天天拼命努力学习，努力复习啊，努力考试，到高考的时候自然就考好了。听明白了？不经过努力复习努力学习，想在高考考好很难啊。然后第二个跟大家讲，就是同学问我说，南怀瑾，我对南怀瑾老师、傅佩荣老师、王东岳老师、曾仕强老师等等，就是近代这些国学老师的看法，一家之言。因为有几个同学都问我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约好了。我个人觉得是这样子的，这里面能算作国学大家的，我个人觉得啊，南怀瑾老师、傅佩荣老师、王东岳老师都可以算作国学大家，大家研究的。曾仕强老师，我的感觉叫国学实践家，他学国学应该学的不是特别多，曾老师，但是他的强大可能是把国学类的一些东西和内容在实践中用了，体会了，跟大家沟通。但是曾老师，我听他的东西，我的感觉他不像在国学里面真正系统认真的学习过。但是曾老师的优点是把他学的那个可能不是系统认真学的，
一些国学的东西，经过自己提炼的一些点，在实践中有了体会，然后和大家分享。所以，如果我们单从国学的修行来讲，就是曾老师是没法跟南怀瑾老师、傅平荣老师、王东岳老师这样的老师去比的。但是为什么那么多人喜欢？我讲了，曾老师叫国学实践家，他学的不算多，但是他会把他在国学里面的实践的东西跟大家聊，大家能感知更多的东西。对，这是曾老师比较厉害的啊，曾老师的易经，如果你是研读易经，专门搞易经的，听了曾老师的易经，你跟我讲的就是一个标准了，对吧？外行看热闹，内行看门道啊，这个是。另外三个呢，都是国学大家，南怀瑾老师、傅培荣老师、王东岳老师，在国学修行的很深。问题是什么？他们修行的方向跟我的老师修行的方向，都像，就是什么，都是出世，都是背离在社会的实践应用。他们很少给你讲王东岳老师啊，用的是什么？王东岳老师的主旨思想来自于庄子。庄子说，现在的社会叫方生方死，方死方生。所以王东岳老师的地弱代偿原理的核心是庄子，然后大家有机会看看庄子里面，发现就能找到王东岳老师的思想核心了。这三个老师都是国学的大家，都有自己特别独立的思想，但是方向都是出世的。如何教你们超越现有社会？他就这一点就跟曾志远老师方向不一样。这三个老师的课很少教你在实践中如何把这点用了，对自身有好处。傅培荣老师还有一点，但是剩下南怀瑾老师、王东岳老师讲的更多的是思想意识感悟状态的。所以在实践中，哎，我今天干金融，啊，我今天干商业，对吧？我今天就是某一件事情具体做了，谁的东西能给我帮助？这三个老师可能都难，因为都是出世，所以呢方向不太一样。所以呢，在我眼里呢，四个老师都很厉害。单从国学修行来讲，南怀瑾老师、傅培荣老师、王东岳老师更厉害，但是他们因为都是学术大家，更多的在于学术，所以实践中用的体用的东西会少啊。但是如果你自己人生做到了一定阶段，三个老师的课听了感触都完全不一样啊，融会贯通，各有所长，都很出色，很棒很棒，给你很多感受。曾志远老师呢是国学应用专家，对吧？有了国学啊，那有人问我说，那翟老师你一定要说他们一个缺点。周易是傅培荣老师，我特别建议好好学傅培荣老师的周易。对啊，对东岳老师，有人说他对什么西医误解，很正常，就是你要说他们几个老师没有缺点不可能，他们很多老师都有缺点，而且挺厉害的一个缺点，我也一样，我缺点比他们多多了，我全是缺点，真心话啊，全是缺点，全是短板。但是呢，就是在这么一个地方，都是做国学的同辈啊，我只能说他们三个都有太多比我优秀的地方。但是底下聊一下，那如果说一定要说这几个老师有哪一个地方稍微弱了一点，从国学的根基，从我的修行来讲，就是讲的太多了。因为呢，自然禅的根基就像我说的，形而上，形而下，格物致知，140个字，对吧？其实那100个字我开始没算，我开始都是40个字。其实从最开始，我给大家就总结前面那三个基点和后面那28个字啊，基点后来我算了12字才算的40个字，否则我叫三个基点3+28。我原来是最开始跟大家这么说的，后来我把这基点的12个字也算进了40个字，后面100个甲骨文叫140个字。就是在我的理解呢，国学里面有因地制宜、因人而异、辩证施治、因材施教，讲了144的根基，大家在生活中自己悟，每个人都不一样。那这几个老师呢，讲的都太多太详细了，就都是知识太渊博了，把所有东西摁得太细太解析了。但是呢，可能每一个人对于世界的感知感悟、生活的样态、年纪、经验啥都是不一样的，当你把这些东西掰到这么细的时候，
可能有人认知不足，可能有人认知过度，反倒产生误区。所以我有时候会建议他们，有时候会建，不是建议，建议学生，就是把这140个字学了。你看，我很少去讲更多的东西，把这144个学了，剩下的自己领悟啊，剩下的自己领悟就 OK 了。你们每个人都领悟的特别好，一定的。那比如读庄子，我特别相信100个人能有100个状态啊。当然，个人的态度为变，这一点我跟傅培荣老师、南怀瑾老师、王东岳老师很像。三个老师都推崇一个人，叫我们最重要该读的书。领悟了国学之后，我也推崇这本书，所以就证明这是大家的共同思想，既不是《论语》，也不是《道德经》。没错，所有老师共同推崇一本书，认为国学修行到一定程度，这本书是所有人跃升最厉害的。这本书就叫《庄子》。庄子，对，你有了国学基础，读庄子会把你的人生完全带入另外一个根基和境界啊。那你不能没有基础就读《逍遥游》，《逍遥游》可不是那么说的。逍遥游告诉你，上天有命，但是自己得努力，自己得努力，听明白了吗？你的一生才能控制，才能把握啊！自己不努力，没有那个，那你不能随波逐流。所以庄子我不跟大家讲过吗？对吧？两个，那天上的大鹏鸟，地上的小麻雀，那本身的意象境界就不同。小麻雀就以为啊，大鹏鸟太累了，我在地上吃小虫子，我想飞，扇扇翅膀也能到树枝头，不就足够了吗？你觉得庄子这个话是让你不努力吗？啊，对吧？那地上一个猫头鹰抱着个死老鼠，天上的什么凤凰飞什么飞梧桐树不落，飞清丽的甘泉不饮，飞在九天之上，地上的。猫头鹰看见了，夹夹的叫，怕凤凰来跟他抢死老鼠。那你觉得庄子的这个话是让大家不努力吗？对吧？不是吧？对，所以大家有时间，可以看一看啊。当然是把那140个字啊，40个字，100字都可以不用，后面那个甲骨文都可以不用精修，你把40个字好好看了，你再看庄子，你的感觉就不一样了。听得明白了吧？啊，感觉就不一样了啊，好吧，啊，庄子是很有意思，很值得大家看的一本书啊。其他的不说了，几个老师，那今天呢我就讲这么多，好吧？然后下周一啊，哪40个字？哇，你再重复一遍吗？三个基点，格局境界，第一个点啊，第二个因果舍得，第三个内观自省，好吧？后面形而上20个字。天人合一，道法自然，以人为本，大道至简，知行合一。下面8个字：君君臣臣，父父子子。好，别忘了啊。好，那就这样，今天咱们就这样。好，周一，大家一周好心情，好好努力工作，好吧？啊，然后咱们弟子群的周三、周六咱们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晚安，好梦。